想知道当红的话题用英文怎么说吗？跟着 News ABC 听时事学英文 ，Come on everyone！欢迎收听 News ABC， 我是来自文藻外语大学传播艺术系的玉峰，我是丽萱，我是外语教学系的嘉珍。哎，玉峰、嘉珍，你们烤肉的时候都是去哪里烤啊？我们家有时候呢会去烧烤店烤啊，但是呢偶尔也会去乡下烤肉呢。那你们知道吗？在意大利啊，有两名大学生，他们去祖父家烤肉的时候啊，不慎酿成森林大火，哎，而且一烧就是超多天的。天哪，他们这样子做真的是太危险了，根本就是危害到自然的生态嘛。那他们这样子有需要负什么法律责任吗？因为啊，这两个大学生酿成的这场大火，导致呢1000公顷的林地遭烧毁，所以呢，法院要判处每个人必须要赔偿将近新台币的5亿元罚金。其中一个学生就有说啊，虽然他对于森林大火感到非常抱歉，可是造成火灾之后，他们就有立刻通报消防队，并且尝试灭火。但是根据追查啊，火势燃烧的路径啊，确定是由烤肉的灰烬所引发的，然后再加上极度干燥的环境，所以让大火一发不可收拾，也因此遭到这个土地啊无法再整修。所以呼吁各位听众要好好慎选烤肉的地点哦。那我们就借由刚刚的文章中来学一些单字吧。那这一篇文章呢，就是因为在森林里面烤肉，所以才会酿成这个火灾。那我们就来学一下烤肉的英文单字是什么吧。 Barbecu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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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rbecue。 那我们现在就用烤肉来造一个例句吧。 We have a barbecue on Moon Festival. We have a barbecue on Moon Festival. 这一句话的中文是指说我们在中秋节烤肉。下一个单字，森林 ，forest， fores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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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 o r e s t， 森林。那我们现在就用森林来造一个例句吧。The children got lost in the forest. The children got lost in the forest. 这一句话的中文是指说孩子们在森林里迷了路。那刚刚在文章中呢，我们也提到那两位大学生被罚了罚金。那罚金的英文是 fine。Fine, F-I-N-E。 那我们现在就用 fine 来造一个例句吧。 The driver passed $1,000 fine for speeding. The driver passed $1,000 fine for speeding. 那这一句话的中文是指说司机因为超速行驶，因此付了1000元的罚金。以上的单字你们都学会了吗？那我们下次见咯，拜拜。本单元由高雄广播电台与文藻外语大学传播艺术系文藻网络电台合作直播，谢谢收听。